看着大峡谷，抽着雪茄，等着闪电，狂风暴雨。新疆出行第2天，开一辆坦克300。哎，坦克300也是特别能装，1、2、3、4，后面还有1行李箱，5个行李箱，然后2个背包，5个人。OK， 然后出发去肯斯玛特水库。OK， 出发。哎，漂亮！下来找骆驼玩一玩。小时候经常骑骆驼。爸爸带你看的这是什么呀？骆驼。啊，骆驼啊！骆驼多不多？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等过来，爸爸给你们拍照。来，骆驼嘴巴在干嘛？哎呦，现在嚼是吧？一路向西，走，到处都是风景，又到了有马儿的地方。继续出发。这下面真漂亮！哎呀，哎呀，哇！祖国的大好河山。我们来看这个美女，美女转过来，好，跟着我的镜头跑一圈。浪迹了边疆，风霜了脸庞，望不见故乡。蔓延的黄沙，蜿蜒的伤疤，没有泪流下。我就像风飞沙，何时能停下？我向苍天呐喊，像个一线羊。天上的月光擦破了。哦呦，漩涡，西海情歌一方。看牛，跑了1天了，先来一根水架，来个这个，哎，好，来一支这个 ，OK， 再来一根。哎，看着大峡谷，抽着雪茄，等着闪电，狂风暴雨，回家的时间，暴风雨，暴雨过来之后又是晴天。哎呀，哇，彩虹，去看彩虹吧。哦哟，漂亮！往前跑，慢点啊。回程8点半了，天还没黑。新疆，美好的一天从看日落结束。我绵绵的高山，越过无尽的沧海，如果期待依然在，从南到花开。一天结束了，减载小公鸡。狼狈3奶。小公鸡。哎呦，福建的肉可以啊。来，把这个面这样的一拌，看着都香是吧 ？OK。再来个牛腩汤，走，回酒店。